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 Xfinity 有氧生活频道，我是 Luffy 老师。今天呢，我要教大家的是 JYP 跟 Rain 的新歌，叫 Switch to Me。好，这首歌也是2020年的最后一首歌，因为它在12月31号的时候上了。OK， 好，就造成了一股风潮。那今天我们要教大家跟 MV 里面完全一模一样、原汁原味的原版的分解教学，希望你可以好好的学起来。跳给大家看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今天就从最前面的开始。它这首歌比较特别一点的地方是呢，它从前面最难，然后比较简单，然后更简单。OK， 好，我今天会把这整段教给你，这段教给你之后，你就可以把它完整跳在一起了。OK， 好，来，第一个，一开始的时候呢，它的拍子1、2、3、4。的时候是没有动作的，没有动作，5、6、7、8才有动作。5的时候把左手推出去，6左手推出去，7 N 8跑，脚是开的状态，5交叉 N 6 N 跑，OK， 所以会这样子，同手一起的5 N 6 N 7 N 8，OK， 这是前面哦 ，OK 好，第一个第一个4个8拍开始哈，1的时候。跳过来，跳左边，2跳右 ，N 6脚伸出去，3 N 4转动你的下半身 ，OK， 所以左跳右跳，左跳右跳 ，N 3 N 4很好，5滑出去，6定脚，7两只手往下跳一下，7 N 拉开，8拳头往前 ，OK 7 N 8，所以这边会是5 6 7 N 8。OK， 加在一起，我们从第一个八拍前面4拍开始所以会是1、2、3、4、5 N 6 N 7 N 8，左跳跳1、2 N 3 N 4、5、6、7 N 8。OK， 第一个八拍学完了，接下来第二个八拍，从这边结束了之后，手是先手肘右边，手肘左边，两只手肘。打开，1 2 3 4 ，OK， 脚呢很简单，双脚打开的状态，我要一个外八内八，外八内八，外八内八，外八内八。我们这里拍子要1 N 2 N 3 N 4，开收开收开开并，好，这样子哦，开收开收开开并。不会算拍子的同学，你就会记这个口诀在你的心里好，来，手跟脚加在一起就会是开收开收开开，然后在这个动作的基础上面往左边移动，小小的移动就可以了。好，你脚会离开地面嘛，所以会开收开收开开。好，这是手要拍下去。OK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的时候很简单，动作只要这样踩，脚踢出去。OK， 5、6、7、8，肩膀往相反方向延伸，5、6、7、8，手呢随便你做什么动作都可以，但是呢不要做 pose， 你要做一个滑的动作，你可以这样滑都可以，只要是你手做滑的动作就行了那所以1、2、3、4完了之后，我们到这边来，5、6、7、8，滑，回到中间，5、6、7、8 ，OK， 滑回来，所以这边呢加上去就会是。1 and 2 and 3 and 4 5 6 7 8， 好，完成了第二个八拍了。接下来第三个八拍，好，第三个八拍我们要有一点鬼步的感觉鬼步的做法呢，先一个 P， 脚抬起来，一个 A， 换脚 P A， 你可以先练习这个动作。OK， 好，那落地的时候是正拍，所以踩下去上，踩下去上。1 and 2 and， OK， 这感觉1 and 2 and， 开收开3 and 4，右脚左脚开收开，那我们要微微的往右边移动，5、6、7 ，Go， 1 and 2 and， 开收开，开收开过来之后呢，最后一个八拍，第4个八拍转过来侧面，应该说第3个八拍的5、6、7、8，转过来侧面，接下来动作是这样。手呢都是往身体的后面你就是一直往后压，一直往后打就对了。先右脚，右 and 左 ，OK， 这个感觉可以右 and 左，这很简单。接下来比较困难一点点是
膝盖收进来，踢，好，要先收哦，收踢，然后带进来，右脚往上抬，踢，抬，拉，踩，and 踩。哦，这个比较困难的是，它的两个动作很像，但是呢，一个是正的，一个是反的。一个是踩回踩，第二个是踢勾踢勾，手全部都是往后就对了，手全部都往后。OK， 所以这边呢会这样子，踩 and 踩 and 踢勾踢勾，拉左 and 右，左 and 右就是刚刚的这个是一样的，只不过是用左脚，左 and 右，最后开脚，肩膀两下，给我两个 pose。就完成了前面的4个8拍，完成了前面的4个8拍，准备好吗？我们跟着音乐跳一次。从 Red 第2句话开始算1，第1句准备，第2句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 1、2 and 3 and 4 5 6 7 8 2 and 2 3 and 4 5 6 7 8 3 2 3 and 4 5 6 7 8 and 4 2 3 and 4 5 and 6 7 8 OK， 好，那我们完成了第一段，也就是它最难的这一部分，最难的部分。接下来就比较简单了，接下来第2个部分，我们就直接教8个8拍，因为很简单。OK， 好，来开始的时候。拍手一个8拍，明白吗？往右边走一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没有难度。OK， 第2个8拍，抓拍抓拍抓拍。啊，抓拍的时候呢，要有是有个 wave 带进来 wave。OK， 这就是第2个8拍，也是非常简单。OK， 第3个8拍我要踢 and 踩，踢 and 踩，手上 and 上，上 and 上。那这个动作呢，我们第1次正面，第2次侧面，但是你要记得一件事情，就是踢 and 踩，踢 and 踩要踩完才能转侧面。OK， 好，接下来第4个8拍，手往上4下，脚往前4次，1 and 2 and 3 and 4。OK， 好，5、6、7、8的时候要注意一下，就这里比较难点哈。5，右手右脚。6，左手左脚；7，右手右脚；N，左手右脚；8，快速的转身。所以这边会5、6、7 and 8。OK， 速度快的转身。OK， 好，所以这边我跳一次简单的前面拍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抓手；2、2、3、4、5、6，踢脚；3、2、3换侧面，5、6，手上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 and 8。OK， 好，接下来第5个8，就是转到这一面，转到这一面。好，那动作呢很简单，先记住一个动作，就是同手同脚，同手同脚，拉一下丢，拉一下丢。好，我们这一段我先教，等一下呢我们再换方向，好，这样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同脚，2 and 2 and 3 and 4，同手同脚转一圈，这个感觉踩侧面的，侧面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同手同脚，4、2、3，转一圈，转一圈 ，OK， 会回到侧面嘛，对不对？一模一样，再做一次，从第一步就转回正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同手同脚，2、3、4，这里不一样了，这里不一样了哈，都是5、6、7、8不一样哈。这里的动作是这样，手掌打开，右脚打开，头靠右，换边，左手打开，头靠左 ，OK， 然后连续右左转身 ，OK， 所以这边会是5、6、7 and 8，转过来会接上副歌的部分会接上副歌的部分 ，OK， 好，那我们这边也跳一次，很简单，从拍手开始，从拍手开始啊。
也是最重要的副歌的部分啊。来，双脚打开，我们转身过来之后，双手打开，左手往右走，踩右脚，1、2、3、4 ，OK， 这时候脚就不并了哈，1、2、3、4。N5 的时候呢，脚并起来，但是要转侧面，并起来是转侧面，好，先右哦。N5 拍手 ，N6 拍手，哦，会有点 Michael Jackson 的感觉，好，要肚子要 hold 一下 ，OK 哈，连续2次，所以 1、2、3、4 and 5 6 and 7 1 2 2 3 4 and 5 6 and 7 8，OK， 好，来，接下来往左边跳，手画一圈，啪，右边跳，手画一圈，啪，左跳一下。手打开来，手肘打开，右边跳，转一圈，开，所以左右头打开，这个感觉，那就左跳右跳，左跳右跳而已。跳，给你跳，给你跳，什么跳，给你 ，OK， 好，来，接下来踩，抬，踩这个地方要带一点律动啊，身体会有一点往上的律动，往上的律动。好，你可以想象一下，手过来靠近膝盖的时候，用你的手把膝盖吸起来，吸起来，这种感觉。好，然后身体放松就好。哈，do， 哈 ，OK， 左边一下，右边一下就行了。接下来就5、6往前走，啪啪，7 and 8交叉打开 ，OK， 好。所以这边呢，好，我做一次，从这个7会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，走，啪啪 ，OK， 好，接下来，第5个八拍，最后的副歌部分，双脚打开，我会啪啪打开，对不对？好，拳头握起来，一个往前，一个往后，右手往前，左手往后，膝盖往一点点，1、2、3、4，肩膀，屁股2圈。那屁股2圈的时候呢，你不要完整转完2圈，大概转到1圈半的时候，1圈半交叉打开 ，OK， 1圈半交叉打开，所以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身体位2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，一个拜拜，一个打开，退，跑 ，OK 好，然后跟前面一模一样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这里比较不一样的是，如果你身旁有其他人的话那你可以分成3个部分，它会是1、2、3，然后再做动作，而如果没有的话，你就自己做就可以了交叉打开，手伸出去，啪啪 ，with， 然后就往前 freestyle，OK， 好，那我们就教完了，这个部分，我们来跳一次这个副歌的部分 ，OK， 双手啊。完成了我们今天的教学了感谢各位。那我们会从头到尾跳一次给你看，累死我。好，来准备，完整把它看完，非常适合减肥哦。